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S 改库工作室。那今天要分享的是30年前的万代的玩具哦。那这一款呢是出自于1995年哥吉拉对蒂斯托利亚的一个算是当年划时代的产品哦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因为它既不是软胶，那它也不单单只是那个可动玩具。它是一款为了要呈现出当时拍摄皮套感觉的一款玩具哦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个外面的这个皮肤是软的哦，它这都是软胶材质，而且当时的软胶非常好，放到现在也没有出油，也没怎么裂化，就是单纯的一些掉漆啊。那它可以安装电池，然后它又会有吼叫声，然后以及电动步行这样子。因为它是30年前的产品了，不过以当时来讲呢，算是蛮高单价的一个商品啦。那它同系列的呢，还有初代哥吉拉，然后有基多拉。然后有那个太空哥吉拉，然后还有红莲哥吉拉，它还有出一款卡美拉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一款蒂斯托利亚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它全身的一个样子哦。它整体来讲呢，尺寸算是蛮大一组的，那再加上它翅膀展开之后，就是蛮有气势的。以当时来讲，算是很有气势的一款商品这样子。那大家可以看到呢，就是它整体来讲呢，有蛮还原那个蒂斯托利亚的一个样子哦。只是说，因为它算是一个半软胶产品，所以它有些细节上呢，还是没有做的那么好。那这边给大家看一下背面，背面这里就是安装电池的地方哦。那它用了蛮巧妙的方式去把它整个电池盒都遮起来。它只是说呢，它要换电池就非常的困难哦。那其实它算是一款蛮复杂的产品啊，我只能这样说。而这边呢，我们就简单来看一下近照的部分哦。那它的脸部呢，就有还原蒂斯托利亚的一个样子。那整个这个翅膀里面的细节呢，也是都有做出来。那只是说，像这个有一些部分呢，在上色涂装呢，可能就有异色，不过因为它可能就是单纯的稍微遮盖这样子去喷涂而已哦。那给大家看一下，它底部这边有轮子，那就是它会做行走移动这样子。那这尾巴其实呢，可以稍微活动啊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。那大家可以看到呢，因为这个商品呢已经30年了，所以多多少少这有一点点轻微的破洞这样子，那不过我已经尽量把它放在容易保存的地方了。好，那再来呢，跟大家介绍一下它里面如何安装电池。这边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为了要安装这个电池哦，我们必须要拆掉这么多的零件。第一个就是背上的这个皮肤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翅膀的部分，然后里面呢还有一个电池盖。那这个电池盖要安装呢也是非常困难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电池盒呢需要3号的2颗，5号的2颗，所以呢它在安装的时候也蛮麻烦的。就是3号的2颗。那它这个电池盒呢，又不像现在的电池盒，说你安装之后它就非常好固定。没有，你看我们现在这个3号装好，然后呢，再把这个5号的架在这里，所以它整个构造呢就非常的松散哦，所以它在启动的时候有可能会有接触不良的状况。那这边我们目前还没盖上去，就先开来给大家看，它会抖动，然后会有叫声。好，那这就是它安装电池后的样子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就把所有的零件都盖上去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就是它行走
然后以及算是吼叫吗？还是踩踏破坏的声音哦？也不确定，因为蒂斯托利亚的叫声也不是这样子。那它这就是它整个动作的那个动态样式，那大家可以听到，其实马达还蛮大声的啦。以当时的技术来讲，没有那种比较小声的马达，所以呢，算是一个蛮大的缺点这样子。不过有些人喜欢拿来做拍摄动态影片的话呢，就还蛮不错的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它整个步行的一个状态呢，算是还蛮直线的，没有说有太大的偏差这样子。那它就跟洛伊德的产品就还蛮接近的哦。这里呢，我们拿先前发售的70周年的红莲哥吉拉来跟大家对照一下。那因为我手上没有当时这一款的红莲哥吉拉，因为1995年那时候的红莲哥吉拉，就是它这一款有声音会电动步行行走的红莲哥吉拉，基本上非常非常的难买到，台湾也没有进哦。那这个我当时也是就是运气好。在那种比较乡村的，也不算乡村，就是我们那个地方的玩具店刚好有进，然后我就把它买下来。以我当时的年纪要组这个实在是有点困难哦，因为它虽然不复杂，但是它有些在组装的地方就要蛮小心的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来对照一下它的大小。之前有蛮多的同好都会觉得就是。SHM 的蒂斯托利亚好像太小只，那这边呢，我就把这个拿出来整理，然后清理之后呢，来做一个对照这样子哦。那如果以这样来讲的话呢，以蒂斯托利亚的大小跟红莲哥吉拉做对照的话，我觉得应该再稍微大一点点就刚刚好了，因为。当时候的设定呢，蒂斯托利亚是120公尺高，哥吉拉是100公尺高，所以呢，原则上应该会到它的嘴巴，可能在嘴巴的或到下巴这个位置哦。那以目前来看呢 ，SHM 是小了一点点啊。不过如果我们以敌方大小来做一个那种类似比较有点。气势的一个拍照的话呢，这样的大小呢，应该会蛮刚刚好的，就是可以展现出敌方的那种比较强大的优势的感觉。以哥吉拉这样面对来讲的话呢，我是觉得刚刚好啦，也还蛮不错的哦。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它一个。大小的比较这样子。好，那因为呢，它这一款也是30年前的产品了，那到现在还能算是正常运作，我也觉得还蛮开心的。马达也没有挂掉，有啦，就是可能稍微消磁，然后你要把它拆开来转动之后，它才能够继续运作。那它的音效效果有没有坏掉呢？我也不知道，因为30年前的我也没办法记得它当时是发出什么样的音效。那不过现在这音效呢，我是可以把它当成那种踩踏地面的破坏音这样子，还不一定是蒂斯托利亚的叫声啊。好，那这一款万代1995年出品的 Real Action 蒂斯托利亚呢，我们就简单介绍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